这春天的季节，一下子冷，一下子热，人是很容易感冒的。这几天我和我儿子都感冒了，过后就开始咳嗽了。这真是很多人都无法避免的这个后遗症。然后呢，这个喉咙这里又干又涩。这个痰堵在这个位置，想咳不出来，咳的时候呢，就有一点黏黏稠稠，颜色有点稍微黄的颜色。然后我就知道我这个咳是属于热咳，因为咳嗽可以分为两种，一种是寒咳和热咳。寒咳的话呢，就是你咳的很容易就咳出来，然后呢颜色很清很淡。热咳呢，就是又稠又黏，颜色有一些稍微黄，你咳的时候很难咳出来，而且你觉得这个地方好像有一股东西在堵着一样。所以呢，我就知道我和我儿子都一样，都属于热咳。那我们吃什么好呢？有很多东西我们都可以吃，但日常生活中呢，我最喜欢的一种吃法呢，就是梨子炖冰糖。我们准备的食材有什么呢？一个大大的雪梨，一些小冰糖，用冰糖，为什么用冰糖呢？因为冰糖呢，它有清热的作用。我的咳嗽是属于热咳，所以呢，我用冰糖来和梨子一起煮，起到清热祛痰的作用。这个做法是很简单的。看这个梨，我们只要把这个梨头尾给它去掉，梨头尾去掉之后呢，我们要把它中间的核给去掉。然后把它切成一块，好，完了之后呢，我们就放在这个炖盅里面。这个炖盅，这个还有一点要强调的是，就是这个梨它不去皮。为什么不去皮呢？因为我属于是热咳，热咳呢带皮的作用可以清热化痰的作用。如果你是寒咳，你寒咳的话呢，你就要去掉皮了。如果是热咳的话呢，带皮的梨和冰糖放进去，然后呢就注入水，这个水呢是刚刚没过这个梨和冰糖的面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把它盖起来，放进这个锅里。起来，开大火煮，煮到滚之后呢，就开小火煮，炖它1个小时。好吃啊，子豪？好吃。什么味道？一点甜。